你看这牛排黄不黄，标不标？呃、哦，本地草药黄牛才有这样的黄标，我们吃这些就够了，吧的啦！不行，哥，今天我们多煮点多煮几箱，嗯、从这开始、嗯。看我们的这个牛排五花三层，肥瘦相间，牛排全是铁骨肉，好吃。嗯、快分割吧，来弟弟，我帮你切。嗯，大块吃过瘾。嗯。嗯 哇，这可是满满一盘啊！嗯，好嘞，弟弟，行了行了，牛排下锅，嗯,嗯，再放一把肚肉大料盐，黄土肉这么大，看，放一把。 我们草原牛排不需要放乱七八糟调料，有肉有盐，行走天下，盖上锅的盖，两个小时熟了，好期待！好,好嘞，我们的黄椒牛排熟了，<Yeah! S 2> 这,这牛排可煮好了，看，快捞吧！十一上来了哥，他们挺好吗？ 弟弟，你看这牛排软烂脱骨，嗯，吃起,起来老香了哥，最后一个了，嗯，快拿上桌，快开始吃吧，嗯，嗯，这味道才是味道啊，嗯。 嗯，嗯，还是黄焖牛排呀，嗯，嗯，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这味道，嗯。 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、啊，那不挺好吗？嗯，这味道真没治了。嗯，给大家切开看看这个牛排，看我们的牛排就这样，五花三层，肥瘦相间。 我们草原牛排肉质紧实，但是有点费柴火、啊，嗯嗯，好吃，嗯，你看脱骨了，这味道干耳朵都不知道，天天干耳朵，天天干耳朵，啊，吃肉还堵不住你的嘴。我们草原的牛排只放一把咸盐就行，你可以红烧或者是香辣都可以，而且是朋友们啊，汤特别浓，我们一块汤里面还下面条吃呢。 秋天这吃这个牛排舒服。